就是皇宫的周围了。这个呢就是皇宫的正面，而皇宫的附近呢其实就有一个博物馆的，还有皇宫附近呢都有很多的打卡位，我们都有走过附近周围影相留念的。这个呢我们就没有进去皇宫和附近的博物馆，只是拍了相留念在附近。咁呢條片呢，去到呢度差唔多尾聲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下條片，再見。